数位转型，台湾最行，欢迎收看第3集的播出。这个节目是由中华软学与 DigiTimes 所共同制播，于每周2、4下午播出。我是节目主持人 DigiTimes 副总 Eric。那接下来呢，先让我欢迎另外一位节目主持人，这个智举科技的欧妈。大家好哈，我是智举科技的欧依琳。那我本身也是中华民国软体协会的理事，那负责的呢，刚好是在中区的智能制造的部分。那接下来呢的日子里面，我会跟 Eric 一起来邀请很多的产业专家、产官学研一起来带着各位迈向数位转型。好，那接下来今天呢，我们特别邀请到这个 PNC 的副总李建勋副总，这个 Kevin。来跟大家一起探讨这个工具机、智慧机械的数位转型。那欢迎 Kevin。现在的这个观众大家好，我是精密机械研发中心的副总李建勋。那目前在这个精密机械研发中心，那我是担任整个技术部门的，还有在整个政府计划方面的一个沟通协调和策划哈。那我们主要当然就是协助工具机产业，那还有相关的自动化产业，那来做竞争力的一个提升和政府资源的一些相关的链接。好，谢谢 Kevin。那为什么我们谈数位转型、谈智慧制造要谈工具机？因为工具机是这个工业之母，所有制造业的这个生产线上头一定需要工具机这些机械设备，然后扮演这个生产线最重要的角色。所以其实工具机的智慧化，或者说生产线的智慧化，这个工具机都是其中扮演不可或缺的角色，然后是影响台湾制造业未来智慧化或者是制造业产业发展的重要角色。那这边先请教 Kevin， 就是若以未来就是疫情过后的这个展望的这种国际市场跟这种国际竞争的话，那您认为您所看到的这个台湾产业未来的这个就是机会跟挑战会在哪里？是，台湾发展工具机已经非常长久的一段时间了哈。那其实不管是疫情前或疫情后，整个的这个工具机的发展趋势哈，我们从这几年的国际大展里面都可以看到一个多轴复合化。那一个IoT 的智慧机联网，还有我们自动化的智慧化的加工的一个单元的整合，这3个方向是未来我们在工具机的产业发展上一个大的趋势啦。那这个部分如果说从疫情这个的发展，那的这样的一个现况我们可以看到更加明显的一个态势，就是说，劳工我们这个劳力的这个部分那也是越来越难越难请到相关的人力是那来做机器设备的一个操作。那所以说，那我们如何在减少人力的状况之下，那又可以把这个客户要的精密加工的这些东西做了出来，那智慧化的辅助和资讯的一个透明展现，那就是相当的必要。是。所以副总，您的意思是说，因为其实工具机本来就具备了一些竞争力，那疫情的关系只是让大家更体认到，需要的是更少的人工，然后来完成这样子的装配的任务，是更体认的这个议题吗？是没有错因为 CNC 工具机它本来就是一个高度自动化的一个设备。对。那这个工件的要求也越来越复杂化。那这方面本来的发展就是往智慧化和自动化这个方向来做一个推展。那因为疫情的因素，我想也是加速了我们这个使用者在这方面的一个体认那如何更快速的来达到这样的一个我们少人化的一个境界？那运用我们智慧科技的这样的一个整合，那让我们机台跟人的一个协同作业可以能够更相辅相成。我想这是下一步下一步会
因为疫情的因素来快速推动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现象。是。那我这边也许也可以再补充一下，除了疫情以外，前2年的美中贸易战可能也是我们生产线要导向这个更自动化的元素。那疫情的话是，如果生产线如果减少劳工的话，那会减少那种感染的可能性。然后美中贸易战的话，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说，就是这个就是生产线，当然有一部分是回流台湾，然后有一部分是转到东南亚去做生产。那如果转到东南亚去做生产的话，如果大家看看台湾的这种制造业的外劳的比重，其实譬如说像越南、泰国，这些都是台湾目前主要的外籍劳工的来源。但是当它本地的这种产业到东南亚 ，supply chain 移到东南亚，然后它本地的工作机会变多的时候，其实台湾这边有可能说变成是外劳越来越难进来。所以这部分可能也需要靠这种生产线的自动化，才有办法因应这样的未来的潜在的这种劳力短缺的隐忧，这样子。是啊，那我想这边针对 Eric 这边的这样的一个描述那我这边补充一下，就是说其实工具机在做的加工的东西都是高度专业的东西，它跟我们一般所体认到的操作性的这个劳力这个属性还是有一点差异性。那所以说如果说相对的这些产线我们外移到东南亚地区，那他们的人力素质基本上来说比较没有办法达到我们这些开发中或是说已开发国家的这个水准。那所以相对来讲，自动化来达到它的标准作业，还有智慧化来协助我们在专业知识上面、领域知识上面的一个协助，来完成我们这个精密加工这样的一个作业的时候，那它是更加必要的。所以连到东南亚的产线也要高度自动化，是没有错，没有错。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个趋势，现在就是说。在这个整个自动化里面，那我们不是只有单机的自动化，我们还要连接我们相关的周边的仓储系统我们的机器的手臂，我们的无人搬运车来做自动化的工件的搬送。那进到这个设备之后，设备还要能够自动的来选取相对应的加工的程式，那把工件做完之后，还要能够自动的做完检查。那符合相关的客户的这个功能规格之后，那它才是一个这个符合标准的合格品所以这个部分并不会说因为我们外移到这个东南亚地区，那在这个方面的发展就会这个发展的趋势就会减缓。那相反的它是另外一股的这个推动力好，所以副总您的意思是说，其实看起来机械因为环境的因素嘛，然后它是高精密的，所以数位转型看起来是必要的嘛，那除了这样子的一个概念下，因为我们都知道数位转型的目的在转型，那你有没有观察到像这样子的设备业有没有什么样的商务模式是在改变的？因为过去其实我们都是仰赖代理商嘛，那如果说假设生产基地上那缺工的议题是存在的，有没有什么是我们该做的？然后您觉得这样的商务模式上是这些machine maker 该怎么样来做这样的数位转型？好，那我们现在这个整个因为工业4.0的因素那需要做高度的一个资讯的整合。那现在的一个作业模式已经跟以往单纯由这个技术密集这样的一个单机作业模式，已经扩展到需要整合多面向的一个资讯来协同完成作业的一个模式。那所以说在工业4.0这个的浪潮之下那台湾政府在推动这个智慧机械，那我们把整个的这个转型的这个轮廓有来做出一个大概的这个描绘从上层的资讯流到这个
中间层的相关的派工排程，然后到底层的这些相关的资讯，机械设备的这些资讯的收集等等。那我们怎么样来做一个完整的串联？那这样子才可以来达到我们工单交期的准交的一个达成。那所以说这个转变的趋势在这几年的推动下来，事实上已经是非常的明显了。那客户的体验来说他也是体认到我们去把这些讯息资讯把它呈现透明化出来之后，那对他们在掌握这个整个管理面的相关的生产进度也好啦，或是说整个资源的运用减少浪费也好啦，我想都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呈现，那也让业界的这个使用者他们感觉到真的在这方面的效益是非常的大的。这样子的效益就是怎么样？他们的商业模式是可以怎么样跟过去有所不同的地方呢？好，我想这个部分因为台湾的刚主持人也提到，就是说台湾的机械设备业者大部分都是以代理商在做这样的一个销售。那代理商以往都是还是在做我们所谓的单机销售为主啦，比较没有用所谓的解决方案的模式去提供给我们终端使用者。对。那这几年其实我们已经发现到，就是说国际上的大厂那欧洲和日本的这些工具大厂，事实上他们已经在整个产品的推动不是以单一台机器设备的销售模式为主，它是以今天如何来达到来协助客人完成他所接到的这个单子的属性那为一个出发点，那来做这个解决方案的一个推动所以他在销售产品的时候今天已经是变成说，他是带着相关的一个供应商那这个供应商从自动化的一个供应商到我们的这个资讯整合的这些供应商提供给客户一个完整的一个turnkey 的一个 solution 那所以说在这个部分的话我们已经看到国际大厂已经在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带领的推动动作了那以台湾来说那我们也是需要我们没有办法一触可成，那需要逐步来做。那所以说，从我们工业 4.0 的这样的一个推动的一个进程来看那我们当然第一步是从数位化和这个无纸化这边先把它做一个推动嘛那资料收集到之后，那我们就是需要来把相关的资讯做一个可视化和透明化这是我们第一阶段要做的。好，那想请教一下因为刚才听起来其实环境的因素上的改变已经是存在的那我听到的一个概念上叫制造即服务，就是说其实我们这样子的设备商不是只有把机台做出来而已，好，那他其实要考虑到的是终端客人要的是什么样的服务嘛那如果要做的是一个这样子的改变的时候，身为一个设备商，那 machine maker 本身它又是一个制造业，他自己自身要做什么样的数位化？什么要做什么样的转型，它可以支持？因为刚才Kevin 提到了蛮多的，不是只有叫把设备组装完，提到了派工，提到了应用系统，那所以这些设备商还要加上什么样的元素，是有机会往这样的方向走的？我想这个议题就非常的大了因为传统的这个工具机设备业来说，它的一个公司的运作模式和销售模式来讲，那都还是刚刚提到的在整个在用从代理商的通路，那我们的设备又大概是70%到80%之间都是销售在国外地区对。那所以说对于终端用户这边在资讯上的一个掌握度就比较欠缺一点。是。那我们到底要提供什么样的服务来达到数位转型这样子的一个转变？那事实上
第一步当然一定要先知道客户需求嘛。对。那客户需求这几个层面，从他的一个业务客人的业务他到底是接哪一类的单？对。那这类的单需要有哪一些相关的配套措施？那到它的整个的服务的模式，我想这个通通都需要去再把它重新做一个这个收集和整理那才有办法来做一个切入了。那所以说，台湾来在做这个工业4.0的数位转型这件事情还是需要一步一脚印来做。所以听起来是目标很明确，但是功课还在，挑战还在，还有很多要努力的。没有错，对。所以但是应该是商业模式的关键在于说，就是一定要知道客户用自己的这个机台设备到底是怎么用，然后拿来干什么，然后这样才有办法就是基于客户的 feedback 的一些数据或者是意见，然后才能够做这种产品开发的迭代改善。那这可能需要这个时间来这个就是要调整自己的商业模式，才有可能真正能够跟客户的需求能够对接这样子。对，没有错。那这个部分当然除了刚刚提到的对客户的需求的了解之外，其实他自己本身在这个营运的模式上面也要做一些改变才可以的和改善。那比如说，那他们在生产过程当中机器的组装过程当中，从传统的这种纸本的组装记录，那你也要进阶到数位化的一个履历记录才可以啊。对。那数位化履历记录，那这个部分你才可以做后面的一些我们讲，你如果说要做远端的一个service的部分啊，对，那你才有办法调得出来资料啊。所以连自身的一个生产的一个管理模式，我想在工具业者这边在未来数位转型的路上，都是必须要去考量的一个点啊。对，是。好，那今天呢，非常谢谢这个 Kevin 的分享。那下一集呢，我们会继续邀请 Kevin 来谈这个政府的这个智慧机械的政策。好，谢谢大家。